给阿斌的一段话，玉山版。今天又登顶主峰，看到了漂亮的日出。我们转头来看一圈，这里正是玉山主峰，这里就是玉山东峰，然后绕一圈，超漂亮的啦。我们还有看到玉山的影子，有没有？尖尖的，就是玉山的影子。整个玉山主峰上，只有我跟不用两个人。不用打个招呼吧。Hello。Hello。哎，又来了两个幸运儿。远处就是玉山北峰，漂亮的云海。看那个影子还看得到。嗯。冰娜，我觉得你还是下次不要来好了。对啊，好漂亮哦。你们也登顶了。谢谢。哇，那只小鸟。玉山主峰，下回见。